下雨了，我这也没在外面吃啊，这不在室内吗？跟金运和王振旭吃，一会儿 JY 来，但是 JY 不吃饭了。JY 不吃饭，哎呦他妈，我还得请他住。他一会儿来找我，很卡吗？很卡吗？不卡。我家住不下。来，小心啊！哦，他那么胖，咋可能？而且他很挑剔，给他订个酒店吧。那这3个呀？真的是。来。一会儿给他订个酒店吧。又他妈得花钱。吃这个韩国料理，讲道理他家送的东西有点少啊，都没有南瓜粥。不是你指的送的小菜是吃饱啊？然后咱们直接跟他说服务员不用上了，我们饱了。这不还给你带水了吗？这家里不都带水了吗？再喝点水，吃点菜。你也没给我俩点水啊？我哥临走时候让你拿2瓶水吗？你就带1瓶啊？你就带我这1瓶吗？你不说你喝水吗？家里也没有饮料啊。哎呦，那你就把自己水都带上啊！那你这是喝这个？这不有茶吗？我给你俩倒点茶行了吗？操！茶艺大师在线倒茶。让你们看看我平常有多贴心，我还给他俩倒茶。哪有这样好大哥？哎，喝点茶，多喝点。你自己喝吧，喝饱为止。我不喝，甩开膀子喝。到这儿跟到自己家一样，别客气。是绿茶。什么茶叶蛋是？我肯定是好哥哥呀！哎呦，戴氏他妈的太不要脸了，以我为借口。正常他们公司团建，他今天应该走不了。然后他们跟老板说：“哎呦，明天得跟刘晓彤、蒲一星播剧本杀，这个活动太重要了，不能耽误。这个活动必须得回去，我得提前走。”你看，他给你发微信没？但是给你发微信没？他报这儿来的。行。啊，明天晚上剧本杀8点吧，还是7点？7点8点吧，我忘了。谢谢默默的南北送的魔法书。你这个南北是我想的那个南北。你们今天还可以这样跟我阴阳怪气随意的说话，但是你们也不能再说几天了。我说实话，就是尽情的放纵吧，没有几天好日子了，你们。过几天你就被封了是吗？不是，我再有3、4天我就是红威了。红威我不知道你们明不明白，就是属于微博的顶级红人才配拥有的红威。我是一个红威的时候，那你们可就不能再这么跟我说话了，不能再阴阳怪气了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还以为你要回家割麦子呢。我昨天发的那个 vlog， 微博当日全网排名第16，70多万的阅读量。坐在你们面前的并不是一个普普通通的游戏主播，而是未来的微博红人。谢谢 JES 的魔法书。我要现在马上要趁这个热度，乘胜追击，再拍个10条、15条。
金月，你知道吃烤肉，如果说没有一个东西就没有灵魂。我考验你一下，我看看你身为一个丹东人，麻将，不是？你在想汽水，烤肉的灵魂不是？可乐，你这个饮料到现在没给我点。你别喝饮料了，你喝点水吧，你喝点茶，你再想想。生菜，你是想要大蒜吗？对对对，整点大蒜。那你再给金玉买个貂啊。我不说别人，我从家带开水过来的。他们这帮人是现在是真他妈膨胀，来饭店还非要点可乐喝，就自己从家灌点白开水来，哎，就他妈给我自己带一瓶。不是，我寻思你喝的水也是金玉买的，也不是你买的。你在那儿，我没有钱呢。那你在这说它干啥呀？金月，你说你今天想喝什么？跟哥哥提。就在这儿，你想喝什么？你想喝绿茶。这个就是绿茶吧？这个送的这个茶是带绿茶吗？他卖茶。请注意手机卡顿。哦，我不行，得挪这边点，这他妈给烫着了。那你点一个吧，你点个冰绿茶好不好？我不是丹东的，你听我的口音像丹东人吗？这歪一会儿找我还播吗？一会儿这歪找我就不播了，我这吃上饭我就不播了。我今天播一播就是混混时长。哦对，今天是一个啤酒卡牌子，你们能不能送我一个啤酒啊？谢谢 AM 的魔法书，我今天看见你开通骑士了，谢谢你。是你们帮考吗？还是自己考？谢谢大家的牌子。吃的时候在 vlog， 不在直播间。JY 播吗？肯定不播呀，我们一会儿都见面了，哪还能方便直播呀？就现在没见面才方便呢。谢谢 JES 的这个666，然后谢谢 JNIC 的这个开通的见识。你们要分享看什么？不是有啥可看同框直播的？咱们他妈这个月刚录完高德莱，天天都同框吗？这也不是说咱俩1年没见面了，这不天天同框吗？同框都你们还没同框烦吗？没看见。这录个高德莱什么反水圈圈啥的，不天天拍吗？明天实在不行，我明天送他去机场的时候拍，开直播行吗？明天送他去机场的时候开直播。不喝酒，都没带药，喝啥酒啊？谢谢年年的小橙卡，谢谢门门，谢谢粽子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吃饭的时候哈，晚上了11点多了，金运拿出手机，拍了一张烤肉发给他女朋友，我拿着手机拍一张发给我女朋友，那你呢？我也给我女朋友看一看呗。看看吧，我女朋友看直播呢。谢谢 JCE 的钞票钱，你们看见了吧？会不会？ 3个人吃2盘肉，你要不给他们看见咱们3个人点2盘肉，然后
水还没点呢。不是3个人点2盘肉还不够吗？你们还想吃几盘啊？我不吃，我看你俩吃，我不饿。 3个人加起都快他妈100岁了，就吃2盘肉。哎呀，吃咱们就是，你先吃着，吃完了咱再点。你现在就先点了，一会儿点多了浪费，没必要。你俩先烤着，咱先吃着，万一不好吃呢，咱再换一家。这不也第一次来吗？什么叫3个人100岁，我独占38呀？谁请？刚才。 这是你们10个办法办一下啊。他的，刚才咱们约这顿饭谁请来着？怎么定来着？谁请不都一样吗？你请吧。不是说剪刀石头布，谁输了谁请吗？你这不马上红杯了吗？你请，你就不一样了。人上人怎么了？后边人看我。哎呦，我有点不好意思，要不然我下播吧。真的。还有一个冷面的哈。还有一个辣白大姐，还有辣白菜炒饭不放葱，加一个鸡蛋，鸡蛋不要熟的，要半熟的。对。小心。姐姐，他加一个鸡蛋的，半生熟。 谢谢粽子的520，这是一个韩国店，韩国店。这肉能吃了吗？没有，不能吃，还不能吃啊？你不是不吃吗？我替你尝尝有没有毒。不用尝，我试试味儿。我俩吃完告诉你好不好吃。不是，我也试一试，万一你下回好吃，我也带我女朋友来啊。冷面是他的。 刚才刚给你看完嘛？现在是几点？现在几点啊11点17。然后呢？我估计这碗冷面活不了3分钟。你3分钟能吃完这碗冷面？你他妈3分钟要？你们先看一下这冷面有多少。王晨旭说他3分钟吃完这碗冷面，你要是3分钟吃完这碗冷面，我他妈立马给你转100块钱，不带打奔的。谁要是不转，谁嘎嘣死了。来。 你先把摄像头切给我吃完你再。你就吃。吃他妈冷面，我告诉你最卡嗓子眼儿，啥玩意儿你都能吃得很快，冷面一定吃得不快。我太有经验了。为啥？我现在已经过了30秒了啊，你还有2分半钟，我给你计时呢。因为这个冷面嚼不动。哎，就他这吃的速度，10分钟能吃完，我他妈就算他厉害了。 45秒了啊！哎呀，这也真快，时间如水，生命如歌。这一会儿1分钟了，你说1分钟了。吃完了。完事儿了，100块钱。不是，你是当我是虾还是咋的？这漂浮的都是汤啊！有没有冷面了？你得把这都得吃了呀，这黄瓜啥的。 黄瓜，咱们这都冷面了，咱就这个3分钟吃完冷面。这个产品，你没说3分钟吃完整的这个完整的产品叫做冷面。给不给啊？你吃完我就给。这么多人骗着吗？你吃完我就给啊！你现在还有1分半。你可拉倒吧，我不要你这100块钱，自己留着吧啊！啊你留着100块钱请你女朋友吃烤肉去吧。哎，你们说他是不是耍无赖？就在这儿跟我玩文字游戏。这肉都熟了，他妈的也不提醒我。谁耍无赖？我耍无赖，我耍无赖。大姐，我算呗。哎呀，我转，我他妈差他这100啊！这么的，用那饭钱抵了行吗？这顿当你请的，一会儿我给你转100。啊？啥？青椒蒜片还是大蒜？大蒜。
快夹吧，都烤熟了，糊了都快。啊，不行吗？咱算 AA 了，一会儿这顿饭。咱俩 AA。哎，我给你夹块肉，男明星亲自给你夹肉，这一夹10-50不？好不好？王大夫再给你夹一块回来，这一块能值80不？这块不值。你自己不要的啊！你拒绝了50块钱。吃牛肉呢，烤牛肉。哎呀，咱们现在要刚开始吃啊，现在就准备吃。谢谢大姐。咱们剩的最后一盘肉了啊！咱们今天的晚饭快结束了。我的主食还没上呢，怎么就快结束了？3个人2盘肉，每盘肉8片，一共16片。不够吗？人均5片多一点。差不多了吧？还想吃多少啊？哎呦，大晚上吃太多了对身体不好啊。如果这个时候戴氏说他想吃肉，你也会这么跟他说吗？会啊。戴氏要跟我吃饭，肯定是戴氏请客。那你会替他省钱吗？我不会啊。那你想学学戴氏吗？这么看来，就是你对我们都一视同仁，你觉得我们都一样是吧？都可以苟。你们都一样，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。我都有点饱了啊。那你结账走吧。不想。我知道他在来杭州的路上，我等他呢。等他呢，翻面了，这肉都糊了。哎呦呦，都崩了，快翻！咱们吃这5分熟了，就一半熟一半不熟了。那不行。行。差不多了吧？我要不然我下了吧，我去吃饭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吃饭费劲巴拉的，有功夫再播吧，好吧？也没有人说哎呀，看我下播了告别一下这那的，没有，就真是挺希望我下，行吧？拜拜吧。现在也是不好搞，拜拜了。